躲避歌词炸弹，曲目为冬天里的一把火，你就是那冬天里的一把火。歌手每人一句歌词，接力完成挑战，但歌词中的你和火不能唱出，需要动作代替，直到所有歌手往返一轮演唱完成则挑战成功。你和火不可以，就比如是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。哎呦，还有经验啊，那我再交给你了。本期游戏开始顺序由庄主决定，从这开始。好，我了起早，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，熊熊烟温暖了我的心窝。每次当你悄悄、哎、没有你，没有你。每次当悄悄走进我身边，没有我，也没有我呀。我有我，没有你。每次当悄悄走进我身边，对，光照亮了我。大眼睛问一样又闪烁，仿佛天上星星最亮的一刻，像那一把熊熊烟温暖了我。我虽然喜欢却没有对说，这什么东西啊、嗯、我虽然欢喜哦，我却欢喜。我虽然欢喜却没对说。停下，五六七八。我虽然欢喜却没对说。我也知道你是真心喜欢我，真心喜欢我啊。对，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。对，我哪句？熊熊烟温暖了我的心窝。每次当悄悄走进我身边，光照亮了我。哇，把这卡点卡的，我们成功啦。恭喜各位老师挑战成功。欢迎青年画家罗天琪。各位老师大家好，今天带来这幅作品能看到是在画哪位老师吗？杜哥。对，车里吗？就是你现在不用躲在车底了，你已经在车里了。车里。不是送给他的吗？这其实是杜哥的专辑封面，然后我想说把它给画下来，因为我很喜欢杜哥那首歌，就是他一定很爱你。这个窗外的这个景色其实是我们时光约会的银杏树。好用心啊。嗯，谢谢老师。谢谢。坐。你好。好，那我们就进入第二轮了。嗯，好。看照片识人，老师们依次进行猜题，根据给出的艺人照片在3秒内说出艺人的名字，没有猜出或者超时则接受吃柠檬惩罚。啊，集体的力量啊。嗯，就从你的这又是我，他已经准备好了。行吧，沈腾老师，3、2、1。张野老师。恭喜，太对了。腾格老师。阿杜加油。阿杜来。啊，古天乐。古天乐啊。哎呀，对，我对。3、2、1。李晨曦。哎呀，苏有朋。渣渣辉。真的渣辉。张家辉。张家辉，我这个
老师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。李子安一紧张了。回答超时。对不起大家，我拖垮了。没事没事，让他们不白准备一个游戏。接下来由一位老师代表把这个酸爽的柠檬片吃一下吧。啊，来吧，我来吧，我错了。吃过吗？你 OK 吗？还行还行。